左边滑一滑，前面滚一滚。可别小看这培林敲棒，它可是重物搬运神器，主打丝滑滚轮，怎么滑都顺畅无比。带你们来看看我们家的培林敲棒和别家的有何不同，你有发现了吗？小编来揭晓答案，我们的用加宽底板，增加接触面积，敲起货物更稳定，中段特别缩短，更深入货物底部。接下来我们看别家的底板较窄，中段偏长，容易卡在货物边缘，难以深入底部。我们家的培林敲棒握杆较为厚实，能够更好的承重。这把培林敲棒有3吨和5吨的规格，用顶级中碳钢材质，兼具强度与韧性，重达2吨的货物都能轻松敲起，毫不费力哦。目前大量现货供应中，伟顺有限公司等你来下单。